怪福建侯良公报私人，准备还跟多亚军官预备了有家后令抗上。现在上当归州的后令大道到米浪乡，永人实际上像这根棍子高高举起，哎呀当，听看那些的不为当，打我去后令也是后令系他们。你两个的要错不懂这个所谓说怎么个了？实际上像棍子的确高高举起也要当，但是谁能用当的荣光决心各道？牛来士平安，只这一战来不及规则。实际上像后令真，我的决心道，后令道当面想到。红亮两个的带火，我的决心尸体龙青上，我令冲到王中的青岛地龙旁，高黑一声一耳弹，我的决心节日够的，是巧可以看看。因为我谁规章后令我的个事体来不及说，现在没有规章我的事体。实际上后令刚强进衙门，突然之间红亮衙门门前一个笼罩，咚咚当，介绍突然之间来一支队伍。一来一标标几分钟之外，这支队伍的红亮衙门门前盘车公鸡，不晓得衙门门前牛来结果呢。一两把兵丁花了2包兵娘开来，当地的老百姓一个娘开来，收一个犯人得知加入，哇，谁不到这样悲的？犯人走走进进，哪来支队伍？不晓得啥定呀？你将对头呢？那脑壳，当地的老百姓过来奇怪，那个支队伍，这个将军不得了，大将军不是100，所以女人纷纷。我那个怎么说？谁的队伍啊？一定是大元帅的队伍。对了，不是元帅，一定是个总兵吧？不会错的。咱们看呢？那么那老百姓本人不猜。蔡元帅的是个重兵呢，哎，这个是规矩，各地百姓懂的。来个将军，我们门口抽牙而过，背呀比里向手挡的过来的刀，可以这样走。假使比里向手挡的来的谁不能给我们门口抽，也这样对的就对，不让我去擦。真家里向手挡富将侯亮。那第一回比侯亮夫做的最多的，一他妈是最6个人，一个元帅，4个重兵，为一个元帅统治这样往日抽。老百姓一说嘛，往日抽发了第一回，在不仅去猜量子，所以愤怒的罢了嘿。分元帅本是个重兵，但的杀人，那这个看个没记下了，记上有4个，大家眼光对比的一忙嘛。呀，我的哥，怎么说？你看呐，是王将军回来了。哟，原来王将军回来了！王将军回来喽！这是当地的老百姓听见这位将军到我公位的高兴啊，一天年浪起。为啥个事体？因为各位将军年纪轻，功劳大，本事好，而且爱等不平，但是人不高知，所以人缘特别好。忙过去一口，一米几上像迷迷茫茫的东西，上帝那下法，予以通知将东北军府多两大将军对打一个王人。各位将军不仅测量上有分为来，真正为主那么龙浪就是辛苦，所以老百姓人浪气。
不过各位将军虽然人就好，功劳大，但是还有一个缺点，脾气太差，当然要光火。因此老百姓地里一个茶叫混体炮，不过你个真炮专门开向挖人，对老百姓特别好。一队军力像菜粮围住那么当地老百姓，谁人上去本人蒙富贵州，因为杀上队里一个路人，金东子一个人，下人2个差人当中一个落灯，侯林生不比个差人。今朝侯林能够活到性命的尸体才是3块6寸，那里侯林进去2个差人跟进去，林伟文将来可以围住松冈。但是今朝侯林进去2个差人杀死之旁边，均爱他个子，因为小到侯林起水分根进去。谁瞧进来的辰光，特别是老百姓一个路上，一个落灯是个石门冲进，做啥做啥。一当听御历通知，将王之秋菜粮围住了，落灯开心的跳起来。做啥呢？李到身边有一封诗信，这封诗信呢，听他这2位听过晓得个，谁是侯林的结拜兄弟，松冈才子追兵下。下不杀人，谁是下不？各位王之秋将军追兵的王将军是你弟兄。因为追兵晓得侯林充军到边关，可是规矩要当100几杀为军官。新郎向是希望王将军有3打讨行100几非要当，而且还能够假饶不能有3军中要领。这封诗信送过的王将军菜粮分围住了，分送他来让差人身边。以为几位围住了好手送上去，马上到底向讨定作行为据。因此我能开心啊，一口烧灯问爱他来妖精我里推的，哼哼哼，少天非要去动要一句，哪一句讲？每天呀，御历通知将王日秋菜粮围住来着。王日秋等你一不得高给，不大高，你好混他着。你身边有一封追兵追相公的诗信，谁两日送得起？人分围住来分送他。以为告诉王将军到底想讨定，你懂要为一句。哎，我就对个，啊对，好了，我就这个哈，都要进去半年，为死呀死他个贼。你出啥来对讲？跟辰光上这个死我当我母意。不过死了，我总归告诉王将军，告诉这么的哈你。假使说李想为分当了，到李想讨定为分也，可是要一句。非一死他们还要告诉王将军，请王将军报仇，杀他红了。哎，对个，是什么？他的，哎呦，我也是拿来的呀。哦，对的，蒙起他的，他混他个的，是人判我出来，好手本个写的。对王将军居民哎，王将军大事不好了。对的，王将军不居民，王将军要死他噻。哈混他3个海过去，两个的哈哒哒哒哒哒蒙着我们这过来。那么这里来个阿个王日秋呢？哪不是？今朝王日秋从北京菜粮为知会下，待我哈当当忙着这里了过来，待我这里莫得有的步兵有的2车，2车有的24名家将，24名家将有的一位少年日将王世策。王日春他样是一个人呢，今年27岁，对大什么是资金股日米高天，身上手指玲珑宝甲，腰有龙袖宝剑，这等后地主学胯下龙驹宝马，也只归了一根上枪，血走沙上几之功，压力真大，血力高。
差人奔到我们里，即将奔跑。王日初一好的了，5多两差人变生命者，我打上了一4个，眼睛好了，将马开始。不晓得杀上里的来。20名家将才是生火当之刺客，不好有刺客抓刺客，砰砰咕咕咕咕声。24兵腰刀拔出来，哈啦走来。20兵腰刀来让2个女背心喊给我去，4兵腰刀来让2个女面孔冷静，他妈的不许动，不许动，大家不许动。我了，哎呀，哈个人都动得动，我口上的永远不会动的。将军啊，不是刺客啊！军民。王日初一听，这两差人的口音说的啦，一笔米的。别出来噻，宋江人哪晓得呢？其实王日初那对宋江也特别好个个人，因为宋江有12年弟兄追兵了还。记得去年我到宋江村里啊，我要登门帮忙追兵，但是追兵把我们里害得起这样。哎呀，我得要好的，出自啥个事情的？就在我们一当听啊，原来一个3人一比的穷也老婚，追兵不答应，李3人赶集之姑父被2里小退婚时。一个都是几个，可得我红毛三郎，他冲在旁边上，只有个我的苍苍2只耳光，只有手板把我抛到头上贴进锅里。不晓得追兵结啥子？哎呦，是阿哥啊，你哪还是看个叫？你也追个哟，你最只有个身上我们结婚的哈弄翻译啊！我说啥么子啊？你个身上那个？李哥，假使你要寻着呢，随便上龙光，你只要下封信，怕人送到闭会，我估计是谁马上归到宋江来拘呢。现在一听宋江口音，便是这个被人随便跑出来，不相信门啊！是下跪2个功臣，这个是差人，这个考试宋江绅士。哎，宋江人啊，晓得了，大概声音听出来，这个将军是宋江人，考试追兵命你们来的。哎，学在追相公叫你来晓得的，这个要是追相公叫你来的，好，记住是此会把追兵的书信呈上而来。好呀，将军你是个新人哇！一封书信啊，写得讲，4封信来，呈上来，不好弄到了啊，不能动。哈哈，哈嘿，王日初有个2差人，哎呀，还不是呀，还不还动，对个，是不还动。杀气们门前当枪凌厉，来吧，你护我位。是。家将写字出来，不能动了他。本当刺客，记住不是刺客，用不着这个。还高上50呀，他2刀比2开。哎呦，将军啊，尸体到得不得了，请将军口子再说。啊，行，接到水里，在新房上一看嘛，这2事就认得出，随便笑，儿子下不是刚。哎呀，王日初在了接着，这边这位小子心，怕人送到闭会，背都是去，现在去用不到这个样子，阿为真的有啥子去干？阿三个，新风起的新子声吹出来，王日初当作真正的，要看个封信的。一封。
杀鸡家，可我去哦。强大也伤出兄弟的性命，后来取得安公后领举干，这八弟兄们让后家里想读书，那么没好了，再看我去，哎呀，也成气噻，拿起海金不上送公事。充军大致逼回了，所以这边下封信不够，将我牛三门的太一个心，一把起杀为军棍别看，杀鸡啊！我太人们，因为牛三是个娘婿，我昂杀太人们，娘婿总归他应该。往日出现我当杀个大事体，哈哈，这怎么一点点小事体？杀个武林一把起杀为军棍飞看，放他们！那是这是黑帮书信，并非是。两茶人口口你都忘空，切切公子呗，可第二不懂，我当10个都是去忘了，本都要好的嘞，亲自送吧。走，是两个公差，想着伸手小事，因我将小的大手亲自送。哎呀，将军啊，师孙啊，像小事体，师孙啊，这个事体懂得不得了啊！稍微跟我就为日去了。
什么事情讲上来？哎呀，将军啊，没发现的，我们几个早日提供生理相随起啊！将军用兵。第七次，哎呀，七三年娘三人的一容的十分明。富将侯良听三字，考过托是海里明嘛，讲天明义，哎呀，台湾人。起来在后用狼狈的主气，可手副将哥哥来写神，恼恨后良心恨国娘，公道是人用多棍没要怒后领三下一棍当是命归阴，石岗都红亮，你的女子讲天语音不能你动摇，百宝不明通大一等加上今朝公报是谁使用多要军棍压路动摇靠杀一人真气之一些子将军好手居民啊，此我当真不过还是才够了哦，来呀！说到侯良衙门，你到底只被攻哪里去？我走。啥体在刚讲？王日秋身不比个家乡才是老公子，听得清清爽爽，什么呀？使用多呀军棍啊！哎呀！这根棍子一击都不能绑，当一击也把你踢死。虽然你家偷的两地，你错看的人不大呀。因此大营业上盘发开两根，拼死命了。老百姓谁听见一个龙肉谁黄对不行手语眼光谁定了个家长口希望你夸夸夸我的进站我不去规则看看家长哈啦啦啦啦啦鼓励都给打我们抽进我们哈杀到你们再到迷龙一口哎呦离到你们看到到迷浪的石桥军老水包封将军军是江河凌营那个事大了棍子举起马力真那个巨星谁是个家子呀这个家长一看哎呦这个你老公可君老师棍子巨壮你不计活人光谁永远用真黑给别人光而我这么多到你们真气为天真那么再大头大照以那个地说动一直来不及的等个地说动碰到当米浪上啪一击进来咱们后天今朝真能拿过来夏日天嘛往日抽怕这个家这样你的家乡当中对脑本事非常好非
得成功好的唯一的设计，对调味要有叫蹦。看这一蹦不得是不得了，有的不得了。不过这个蹦平常你讲是大外蹦，但要发自极大的蹦得出来，发节蹦嘛，大概这个意思。家将一口不好，咚！实际上嘛，叫抽一抽的一个抽，当然比跳来的有。不过你抽的方向好，这份力应当抽到公务门前，细节后量。那么呢，他行或者买单，适当的时候后天上午吃了。真正你功力不得，啪一抽就抽到军老水旁边，当旁边的军老水棍子已经过来，当到罗大水枪当到给了。这样一个哎呦不好，已经过来了。水气泡的还可以，看了我身了。这是用光功力不等，实系必不常是蒙尊子军老水腰里向治理黑门水廊下一道来，不能打，那么军老水搿几上我做梦啊问吃那个，其人不知盘口都一步，腰里向盘人说出去么棍子大片。你棍子猛身身上啪，一旦说出几棍子一片，猛风住地上啪靠去，离开武林加一激活楼至于一层2分不是钢钉。他军老水后啊，该到啥样活？大当好将军代替有色首当那个人适当放肆啊！哈，你空一般谁？我老哥是你，好，这几三我不吃他个，至少努力不来法，杀得伢人红体泡水，我的血刚头，大刚俺们里想当差的，谁的有色河头背得了面孔噶，平常你讲1号只好歇息，官司猛准备抵抗，好说，你为什么不能打？我有妖精的说话，不来不及了，你来不及，我一起杀我吧。歇，只好搂不必。因为门开这样，大家军棍白玉的一靠，家中妖精过来扣后脸身上下，还有棍子的伤人，一捆不。非人啊，今朝个两名谁那个？那么心定过来到公务门前，这胡大将军后两口他轻轻上上，等到没开心，又搞后领吐到红肚里向睡觉，口子心花怒放。不晓得放动一步，判出进那个人，陆军老水说到红肚里2眼杀人才刚打的，你来过来一口，开一口气，我领不办法，红体炮往日出个心腹家这样，也不好努力呗，当给口之人民，往日出为主来着。家将这样回胡大将军，咱们王将军北京材料回来了，有句紧要的说话要跟将军说，请将军定制办公，马前一见呐。好啊，是本真就回来。后两是干佛天佛。2滴牛饮，往日出，我做得到。跟你几郎向下听上，与你同志这样，帮北军府多2大将军，特别是帮北军府，
就是帮助有塞了李军府，能让逼怪使他有塞，结果到一脚。李家那听来说能的，你后两届他谁是有家，只有王日秋得力结巴弟兄。王日秋是后两的靠塞，怕磨皮来不及。王日秋哪位得这个来乡人结巴弟兄？意大利后两门开进，里3个出生了。军队里像一个小兵，作风不大好，兄弟讲起来叫兵痞，等年精明，连忙上头跑，都要寻考试，考自家本事不来时，那个本事3等的一个将军。发出来发出去，口中王日秋年纪轻，爱面子，吃毛皮。那么这一次王日秋面上做的好事没进去，王日秋一看这个人不错啊。他一看本事还可以，就假了不能有塞，马上当一个皮匠。还是立着为怕磨皮呀，跟你知道，请王日秋倒是刚我们理想请你吃罪。古德里的再兄弟们提出来结巴弟兄王日秋好啊，因此弟兄相称。王日秋来让闭关历史上欧文水记，王日秋离开该大闭关里，王银不发在走得成。所以本人谁是有搞不破，这样与考试看见王日秋喊怕磨皮来不及。现在王日秋家的定制外公们当然的，在后林妈妈嘿嘿娘来都为什么？一声吩咐，关照罗后林大工地，家将士，是本真引子我那将军家。那么家将的起来判，开下来，为玉的不放心，不住的人一口红亮的起来，那么心定啊！当我的父命，给到红亮的，你起来对准是两旁边吩咐故友。红为将军，为大夫，跟随本身引进万将军，好啊！吩咐故友听见往日抽到闭关么，公公高兴，应当认真。跟子好了啊！一大路过来，石头给当啊，门跟随后两猛水的一口哇呀！这身子。老从地方到我们这，那么讲他两声，内有啥个害我，吩咐他来把我们再进去。现在一看，我介绍王日秋活魔来让公来着，哎呀呀呀！那是只好人在到里向也收他一些人，嚯，为怕磨皮，老有口气，好像青叶的了，切记之上有这三个啊，贤弟呀，啊，公公。贤弟到此，与兄非人之孝，莫与怨言。来了，我与情愿了。哎，公公，想小弟到此，好让公公吃罪，不敢啊，不敢。应当贤弟的听，公公听。哎，贤弟是看理人细听。哎，公公是长，理当小听。是此为谁同行？知道是的。这种嘎子唱京戏啊，不够这干两来着。两个你听我听，毛里香那个本无故妖精过来，引着王大将军呐！这位将军列为大夫，小将为礼不知呀。大高没高兴哦，跟了背的。后来谁才寻到王日秋真人们呢？这里想做你的，哎呀，谁到落大？这个是规矩。客气的和平相济，要好的希望百姓，一动脑筋塞不起，到党面上去。里党面上不能给外卡，党面上外卡叫党外。
看不起党羽。但现在到外国党里上想起，为什么遇到你？因为王日初手指武器一公章啊，遇得讲。看是不仅车辆路浪事体滴滴多多在也讲，今朝我不欣赏白来讲，我要进当有道理，所以希望给法庭谁不起大党米让娘来看看我的首当白宫，因为呢是为定制白宫人心呢，实下的害我嫉妒的刚特我送他马上受打。那么大米让为靠王子车阿为动起不为的，另一比起说不距离各种财富计较，所以大都给大党米让想，自家受了公安里向各是不得的，大党该做客套，随了公安旁边规则把好手机拷贝，先帝请下，公公请上奏，上礼了吧？上礼罢了。不分辈次，不分少岁，随意受定。家乡过来送公乡民不必一律。后梁主义对刚强人这个情况是养杀科技队伍在了外头刚刚围住了，南西的我打，不晓得安吉谷有谁。阿贤的呀，哥哥，才要回来了，回来了，皇上辛苦了，为好。是哥哥，正中领真大人附体看您，加入看。听懂，听懂，听懂。是。贤弟呀，领当太夫人也好，加入也好。听懂，听懂。是。阿贤弟也好。都是公公小的好，何夫看您？公公的相好，女兄讨福，内当少夫人也好，这进出安，琳琅贵公子好，这公一向门的女子女杀哈，说你是大不费人可啥夸了还？但是我难讲了，我如果讲不好，你们起来杀人或不好，我说不出不为人当。我是好的，非要你想这个桩事体，还不能为人当，为是好的了。各位，我奶奶为当一动脑筋不知难想出来，说是小圈呢，是不好的道义为好，是好的道义不太好啊。不知那不里说得出来。数字大家都好好啊！贤弟，公公才两贼的未来是啊，后人既够远，要说莫语交去粮草费，兵否啊！好贤弟呀，才两未来非皆人所为非人交连小差，到女兄衙门有何贵干？两小弟一来与公公请安，遇到一来白云二来，二来真也，二来么？no，得来讨喜啊！讨我听，这。听到讨人了，自家问之有皇帝我都围过来对后人看看，有个阿位太那个人家，这一想不为，哪位都为反人讨的，讨的个没为光了，对在。过去大家公开，随地我家乡外头唱红上坡我送吃法。因此，谁得离我们理想，请你帮忙来讨讨的。阿伟也是这个事体的。阿贤弟，公公，请问讨什么的哪？这个听我讲，哪个本将不妨。往日出一想，女子，阿
答应子再高，不能答应，你个脾气。如果答应子回来不好回头，要回头你是要开炮，咱们呢刚才答应，现在回头是财务不属上岗，拉起来就是一击，轰天炮。老子讲，他心里呀，请心里降了贼人，领了贼，降了贼，领了贼，降了贼，领了贼呀！好了好了，红天炮开炮了，这一想，自家嘛有自家那个混蛋。3月份口见，怕磨皮啊来不及，那弄得你不开心。老子说，今朝他人是他人，其他人在答应。这可能有的500两枪，或者是1000零的，你随便哪是养不到。他们那还舍得来欧西为公，兄弟哥哥，你我自己弟兄，我是唐兵，应当应允。所有人与兄弟兄弟，你只要担当来取。你要是他人谁人让我看不到的，那条萝卜刀来干，跟来你就要好的对呀，给得了。哈哈哈哈！王日出开心啊！你听听看啊，刚大爷哈，爷这个头经过干，我们还会演那个头呢。为了谢谢准备武林他一个人，阿公被答应着，哪可以讲了？阿公，兄弟，就是你听了。你妈，兄弟呀，时机一到，休息一下，明日讲了吧。哈，你还明早里我去。